Hello，大家好。我今天要来分享如何使用笔电的内建麦克风来录制。如果你跟我一样，你所处的环境没办法及时取得一支麦克风，或者是你的麦克风坏了，没有能马上找到代替品，你的直播时间也到了，不想让你的粉丝失望，这个时候你只能使用笔电的内建麦克风来协助你。那这个时候我们插件应该要怎么样设定会比较好一点，不会让你音质太过于糟糕。当然说实在话，不管怎么样，内建麦克风绝对不是首选，你有能力的话还是赶快去升一支麦克风是对的。对，那我先介绍一下我自己的笔电的状况。我的笔电是 ROG 的 N16， 它自己本身就有提供抗噪音的效果在。那等一下我也会告诉大家要在哪里开启。然后因为我比较喜欢玩游戏，而且我使用的是绿巨能的压风式散热板。如果对它有所认识的朋友们应该会知道，它的风扇的声音其实是非常大声的哦。那我现在就演示一下给大家看，就是整个风扇噪音是有多么的大。好，那首先呢，我先把视讯截取的显示屏的截取给打开，然后我把麦克风监测也打开，因为我才能知道我效果有没有输出来。好，然后麦克风滤镜，我把杂讯抑制这些都关掉。好，大家会听到那个风扇的声音其实是很大声的，而且它的声音其实是来到-20 dB 附近，甚至超越了-20 dB， 所以这个风声是非常大的。好，那在你使用内建麦克风的时候，还有一个更大的问题，也不算更大，反正也是很大。它的问题就是你的声音会很闷。我现在也展示一下。喂，大家好，有没有被我这充满磁性的声音所吸引呢？大概是这样的情况。如果你喜欢这个声音，告诉我，我以后不开 EQ。那如果我打开 EQ， 我的声音就会比较干净，不会那么闷。对，那当你使用外接麦克风的时候， EQ 除了让你的声音不要这么闷以外，你也不会太闷它还可以帮助让你的音质变得更漂亮你可以吸引更多的粉丝他会爱上你的声音。所以 EQ 这是一个很重要需要学习的一个滤镜。OK， 那我们就先来讲噪音域吧。噪音域它本身的设计其实是用来让你的键盘跟你的滑鼠咔那个声音不要出现。那因为我这边呢杂讯比较严重，所以我把它的数值设定算一个比较极限的状态就是为了让它的我讲话的声音最后那个风声不要那么明显。当然目前我知道应该还是有一些那再来我们解释一下它的这些专有名词因为我不是专业的特定人员所以我都还是需要看看小抄大家就跟我一起看小抄OK， 那所谓的关闭阈值它其实就是当你的音频信号低于这个阈值的时候，噪音门会关闭，从而静音所有低于该阈值的声音。那开启阈值就是说，当你的音频信号高于这个阈值的时候，噪音门才会打开，允许声音通过我相信大家应该都有听懂。那不过我还是做个实验给大家看一下。我弹了一个弹指比较用力，让它声音大声一点，那它超过了我所设定的范围，所以大家会听到。当我弹的比较小力，它的声音没有超过那个阈值，没有超过那个法门，
所以它会让你听到，大概就是这个意思。OK， 那起因时间、持续时间、适应时间，我们来看一下。我第一就关掉。在哪？起因时间。起因时间，这是噪音门从关闭到完全打开的时间。较短的声音会使声音迅速通过，较长的声音会使声音逐渐通过。也就是说，当你所设定的，像我设定-26、-23，它超过-23的时候，它那个声音释放那个时间的感觉。然后再来就是持续时间。持续时间就是这个噪音门在关闭之前保持打开状态的时间，即使是音频讯号已经低于关闭的阈值。那再来就是适应时间，这是噪音门从打开到完全关闭所需的时间。较长的适应时间就会使声音逐渐消失，较短的适应时间就会使声音迅速的消失。那它解释大概是这个样子。但是当你在设定的时候，我的建议就是，你去查一些文章，或者是看一些 YouTuber 分享，把它的数值拉回来，然后呢，你再去调整，让你的声音不会受影响，然后杂音又不会录制进去，那个数值就是对你的设备最好设定方式。所有你所爬到的数据，包含我现在所展示的，可能对你来讲都不是最佳解。所以需要的是你要去认识这些专有名词，它的意思是什么，你才能找到一个对你自己比较好的设定。好，那接下来呢，我们看杂讯抑制。杂讯抑制这里呢，我就先讲一下关于 ROG 它本身提供的录音杂讯抑制。那如果你也是使用 ROG， 你应该会有一个 App 叫做 Armoury Quiet。Armoury Quiet 这里呢，你到设置，装置这里有你自己的电脑，像我的是 M16。然后音讯，这里会有麦克风模式跟双向 AI 降噪，那这两个呢，基本上只能2选1。我们先讲一下麦克风模式的新指向。我们看一下它的解释。它的解释是说，以单一方向收音，同时最小化背景声，实况转播和游戏的理想选择。当初我看到这个解释的时候，我多开心！我觉得就是它了，没问题。OK， 结果在当我使用它的时候，我发现我的声音录制，头1-2句话它不会触发，它就 miss 掉。那这样的情况呢，就是当你在直播的时候，人家就不知道你前面说了什么，然后后面突然一些字这样喷出来，就觉得很奇怪，有点听不太懂。所以后来我就不选用新指向，那立体声全指向就不要想，去这么大声来选它们，是不是？所以接下来呢，我就测试了双向 AI 降噪。那双向 AI 降噪对我来讲算是一个比较好的选择。它真的有达到降噪的效果。然后低中高嘛，因为可能我本人耳包，我听不出来它的差距。但是我觉得在噪音这么大声的情况之下，当然是直接选高。OK， 那我们现在讲回 OBS 的杂讯抑制OBS 的杂讯抑制其实它提供了2种方式，一个是 CPU 用量比较低的 Speaks， 另外一个是 CPU 用量比较高的 RNoise。那一般大家都会推荐你直接使用 RNoise。因为现在的电脑，你如果拿来开直播，基本上那个电脑配备都不会太差。那 RNoise 唯一的缺点就是它会造成你的
声音稍微闷一些，但其实那可以用 EQ 去改善。那 Speaks 它的效果其实很差，那我是不得不用它，而且我还两个都用，而且我的 Speaks 我的抑制标准从负60 dB 我就开始抑制，因为声音基本上我所有杂音我都要过滤掉。好，然后杂讯抑制我也把它加上去，比较好，比较品质佳的那个。那我在这里呢，我关掉杂讯抑制，一个一个关，大家听一下那个感受。Reaper 我也先把它关掉。喂，不用 Reaper， 基本上已经蛮长。好，这是为什么我要开？不对。喂，这是为什么我要开杂讯抑制的比较低级的版本，低阶版本。因为你会听到我在讲话的时候，那个沙沙音会很重，所以我必须要把它打开。好，那如果我只留了比较低阶版本的杂讯抑制，你会听到有种水声的感觉，其实那也是风声。它就是经过了一连串的处理之后，变成有点像水声，所以这个也要打开。OK， 好，那 OBS 内建的杂讯抑制，我们就介绍到这里。那再来就是 Reaper 的杂讯抑制。Reaper 的杂讯抑制其实是一个我比较推荐大家的方式，而且甚至你使用外接麦克风的话，其实你只需要开这一个就够了。那但是 Reaper 这个呢，你必须要额外下载插件。Reaper 它实际上的选择的地方是在 VST 2.x 外挂程式。我们先加一个。然后这里如果你没有装 Reaper 的话，这边是空的。那 Reaper 呢，基本上其实很好找就是改个新的。你在你的 Google 这边输入 Reaper R-E-A-P-E-R 你第一个应该基本上就是它的官网，点击进去，然后 Download Reaper 这边呢，选择你的装置，然后 Download 安装完之后呢，你的滤镜应该就会出现它的选单。那如果没出现的话，你就重启了 OBS。好，那当你添加了 VST 2.x 外挂程式的时候，你可以在这边重新命名，或者是你可以在这边点右键重新命名。到时候不要加了一堆那个 VST 2.x 的外挂程式，然后也认不出来谁是谁。所以像我的话就是 REA 杂讯抑制，那我知道这是我设定 REA 杂讯抑制。那它的选单就是 REFIR 这个 Standalone。我是比较推荐这个方式开启外挂程式界面的时候呢，你会看到这样的视窗。那首先呢，它的设定方式就是 Mode 这边你选 Subtract， 然后 FFT Size 这边你选4096。4096它的设定会比较细腻一点。那在这里的话，就是说，看我怎么讲。OK， 你先勾取 Automatically Build Noise Profile。不好意思，我这边不重新设定因为我好不容易抓到一个自己还能接受的声音，所以我怕我一动了，到时候我弄不回来。那你这边勾完之后呢，它会出现一条红线在上方。然后呢，它如果是出现在上方，不是出现在最下方，你要记得按住你的 Ctrl 加滑鼠左键把它拖到最下面。那如果直接出现在下方，那就不用管。然后就开始说话，你可以背99乘法表、唐诗300首、三字经，或者是圆周率3.141596之类的。然后人之初，性本善，性相近，习相远。锄禾日当午，汗滴禾秧土，一直讲话，然后各种音调。那
那一条红线原本水平的红线就会渐渐的变成像我这样它有起伏，而且你在监听自己的声音过程中，声音会越来越强。这个原因是当你的声音低于这个红线的时候，它的声音就不会释放出来那你的观众或听众就听不到。所以呢，当你的波形比较稳定了之后呢，你就一样按住你的舵，然后再滑鼠所键拨动那条红线，把它往下压，让你的声音渐渐超过那条红线，你的声音就会慢慢出来，然后直到杂讯出现了，那你就必须停止，然后再往回调一点，这个设定就结束了。它这个杂讯抑制，其实我是真的觉得它很棒。大家如果只有外接麦克风的话，可以直接只尝试这一个，优先推荐。好，那再来我们讲 EQ 吧。我刚刚应该有测试 EQ 关掉的状况，测试了。好，那 EQ 一样我选择的是 VST 2.x 外挂程式 Reaper 的。那我不使用内建的3段式等化器，因为这一个很用起来没啥效果，基本上我就直接把它关了。那所以 EQ 的话呢，我们现在把它打开。打开的时候一样，你就选 IEA EQ Standalone， 然后开启外挂程式界面。它一开始会给你一条水平线4个点。如果你是专业人士，然后想要更细致的设置你的 EQ， 你可以多加几个点，你就点 Headband。那因为我这个也是爬文来的，然后我觉得它的效果很不错，所以我就没有再多做尝试。那一样，我们来看小抄。第一个点就是100到150以下可以不用。这个原因是什么？因为其实我们人在听声音的频率基本上150以下2万以上我们都是听不太到的，然后就算有大概也都是杂音，所以基本上都不要。所以我在爬文在查资料的时候，有人也会直接把2万之后的也直接把它砍掉那你这边呢，像我又把它关了。像我这里呢我是设在 267.7 因为我们使用内建麦克风的时候，它的声音会特别闷，所以我降低的会比较多一点，我让它声音不要这么大。那 Type 你这边要选 High Pass。High Pass 的意思就是说，这个点之后的声音完全通过。Low Pass 就是这个点的声音频率之前的通过，之后的不通过，所以你会听到我的声音特别的低，因为在267赫兹之后的都不见。好，那所以呢，我们这边选 High Pass， 让前面的都不要通过，然后我选的 dB 数是减掉 16.8。那当然，因为如果你是使用外接式麦克风的话，你可能就不用减那么多那再来第二点，第二个点呢 ，Type 选 Band，Bandwidth 小一点大概是 0.1 然后你就开始讲话，一直讲话，在100到400附近随便晃，记得要往上拉，让它声音大一点这个意思就是说，我把2这个点往上拉，然后在100到400附近，在那边左右移动，一直讲话，一直讲话，一直讲话。你会听到在某一个赫兹的附近的时候，你的声音特别怪，特别闷。那个地方，你就要把你的分贝数稍微调低一点。像我的话，大概是 327.1 记得是100到400之间在测然后减掉 6.3 dB 是我个人测出来感觉最好的状况。那记得 Type 是 Bandwidth 设定在 0.1。那你如果要调其他的 Bandwidth， 你可以试试看效果会不会比较好。好，那再来第三个点。第三个点呢
算是一个比较简单的，它其实就是在1500这边附近稍微上调，让你的声音变得比较清晰。那如果你希望你的声音厚一点，你就不要加太多。像一般男生声音如果太亮，会怪怪的。那像我的声线本身就是比较高亢一点点，所以大家听到大概是这个效果。那我天际原声的状态大概就是在 1508.4， 然后 dB 的话就是增加 1.1 dB。OK， 那最后一个点呢，就是1万到2万之间稍微上扬如果太多会太刺耳。那记得这边 type 选 high shelf。那我的设定是 1718.6 赫兹，增加的 dB 大概是在 1.2 附近。这一个 Reaper 的 EQ 设定大概就是这些。其实我1、2、3、4这4个点，除了为了是要降低更多那个闷的声音的感觉，所以我的数值会比较大一点。那但是2、3、4大家都是可以拿来参考用。好，接下来我们讲动态压缩处理器。这个东西的功用实际上是让你的声音不会太高太低，就忽高忽低忽高忽低，像在做云霄飞车那个感觉。那比率的意思，它意思是说当你增加4 dB， 它只会放出1 dB。这个就是比率。那如果是你设16:1，那就16 dB 才会放出1 dB， 大概是这个样子。那高手的推荐大概是2:1，但是我自己测试大概是4:1。然后阈值呢，它的阈值就是压缩器开始工作的电频，当输入信号超过这个电频时，压缩器就会开始压缩信号。大概是这个意思。那在我这里我是设定负9才让它开始压缩，因为我的声音比较大声到了负9的时候会比较难，那个声音会比较高，然后耳朵痛，所以我把它设定在负9，我没有让它太早的启动。对，那你自己也可以测试一下适合你自己的音量大概在哪里。那再来就是起始时间，它的起始时间就是压缩器从检测到信号超过阈值开始压缩所需的时间。较短的起始时间会使压缩器迅速响应，较长的时间会使压缩器逐渐响应。OK， 释放时间呢，就是压缩器从停止压缩到完全恢复未压缩状态所需的时间。较长的时间会使声音逐渐恢复，较短的时间会使声音迅速恢复。OK， 所以这两个呢，你也可以学我的设定，然后自己去抓一下那个感觉。如果你觉得那个声音释放的太快，或者是太慢，你再调这个数据。然后输出增益，就是简单来讲，白话就是增加你的音量。那为什么要做这个设定？是因为当你使用了动态压缩处理器的时候，你的声音会变得比较小声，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再增加一点输出增益，让它不要太过于小声。那侧链跟回避源我等一下解释。再来就是限制器，限制器其实它很容易就是你加上什么数字都不要动，这是最好的，说实在话。那解释一下临界值，就是说你会看到当我在讲话的时候呢，它在负6 dB 这里，它就会把它卡住，不让它通过。那如果我们现在把它关掉，对不起，不要打我就是你的声音会无限冲破。那如果我现在把它打开，
啊！哦，你会发现我的声音有被抑制住了。好了，虽然还是很吵，你打不到我。OK， 大概是这个样子啊。那它的释放时间呢，就是当 OBS 的限制器音效滤具中，什么东西啊？指的是当输入信号低于设定的阈值后，限制器从限制状态到恢复正常状态所需的时间。其实认不认识无所谓，因为这个数字真的不用动，我试过了。然后大家基本上 YouTuber 也是打开了。好，那在这里限制器我特别讲一个点。其实你在滤镜这里，它的顺序是很重要的，它的作用方式是根据你的顺位、你的顺序来启动。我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我现在把限制器放到我的动态压缩处理器上面，所以它会先执行限制器减6 dB。那因为我在动态压缩处理器做了输出增益2 dB， 你会看到我的这个音量条这边的限制变成负4 dB， 所以这就是我为什么跟你讲说你的顺序会很重要，包含如果你有开 EQ 啦、杂讯抑制比较多个的杂讯抑制，它的位置都会造成不同的效果。OK， 那对于输出声音来讲的滤镜大概就是这样子，我使用上的就是这么多。那接下来呢，我们来讲讲刚刚动态压缩处理器的特链。它基本上是用于你有播放背景音乐，或者是你有在做游戏直播的时候呢，你会用得到它。我们现在点取游戏截取的这边这个滤镜，那动态压缩处理器这边你会看到我的侧链放了我的麦克风，它的意思就是说，当我说话的时候超过我所设定的阈值 30.9 dB， 我游戏的声音就会根据比率3:1的往下调，这样你的粉丝才能听清楚你所说的话。那再来呢，就是起始时间设定，推荐来说大概是200毫秒，但是我自己觉得100毫秒我听起来比较舒服一点，比较不会盖过我的声音。然后释放时间呢，推荐基本上是 1.5 秒、2秒。那但是因为 OBS 只能1秒，所以我们就取最大值1秒。那这样子呢，你才能让你的游戏音乐恢复的时候不会这么突兀，不会忽小忽大，忽小忽大，不会突然的就跑出来。那这个1秒间它会慢慢的释放出来。现在我就开我的游戏让大家听听看。等等，在这边之前有一件事情要先讲，你要使用侧链的话，记得你要帮你的音轨给分开，它才能正常的运作。这是什么意思啊？就是你到你的档案设定，输出录影这边，你所有音轨都要打开，串流的音轨设定在1，然后你在音效这里你可以去配置一下，就是你自己分配你每一项程式啦，或是你麦克风啊，它要设定在哪一个音轨。因为音轨1是串流音轨，所以我名称设为 O。音轨2我给麦克风，音轨3我给游戏，音轨4我给多面。那因为我现在正在录影，所以它的不能让我播。它其实音轨5、音轨6我是没用到那在这里你再点这一个齿轮，
或者是随便点3个点开进阶音讯属性，就会进到这个画面。好像我因为现在麦克风是做监测和输出，所以我的 desktop 我不用让它在音轨一出现。好，那刚刚那个桌面声音嘛，我们是设定在，其实它就是总声音啦，我是设定在4。所以如果你要让它播放出来，就是勾1跟4。然后麦克风我是设定在2，所以我就勾1跟2。游戏我是1跟3，我是勾1跟3。放1的原因是我要让你们听到，所以1要勾取。那现在我就打开游戏，让大家听听看，使用动态压缩处理器特练的效果。OK， 我现在开始说啊，当我开始说话的时候呢，你就会感觉到它的音量缩小了，那你也可以清楚的听到我想表达的文字。那当我停止说话的时候，它的声音又会渐渐的恢复。应该有吧，因为我现在自己是听不到那个效果。我希望录制有成功，我已经重新录了好几次影片，有点累。OK， 那大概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如果说我讲解有错误的话，希望各位网友也不要鞭笞得太严重。起码来讲，我的设定应该还算不差。那如果说你对于这些设定上面还有疑问，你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我会尽量的去解答。那如果我自己不懂，我也会去爬，然后测试之后跟你说。那或者是你有更好的设定方式可以推荐给我，那我也非常高兴因为我也想要多学一点。那等到我的家人把我的麦克风从台湾寄过来的时候，我应该会再做一部关于外接麦克风的设定方式给大家参考。OK， 那今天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拜拜。